很多人问我周六周天八达岭长城、慕田峪长城能不能爬，给大家看一眼景区的公告啊。大家有看到公告的没看懂的，咱们一起解读一下。先看一眼八达岭长城这个公告，上面写着12号、13号，这个是八达岭长城游乐园检票口和售票口以及滑车关闭。那么关城检票口暂停开放，开放区域为北城的这个北1到北6，南城开放到南3点半，以现场为准。空中索道和地面缆车暂停运营，恢复时间视天气调整。说人话简单点，这个翻译一下啥意思呢？八达岭长城12号、13号空中索道缆车不能坐，只能自己爬。自己爬能爬哪儿呢？北边爬到第1段到第6段，好汉坡7、8段这个地方不能爬。南边只能爬到南3点半，就是爬到南3楼吧，一共就能爬这么多。然后是否能够以这个为准，能够执行下去，还要再看天气情况啊。那么慕田峪长城明天12号是确定关，13号的情况还没有通知啊。大家周六周日想爬长城的最新情况关注一下啊，随时给大家做更新。